Hello， 大家好，起来刮这一张幸运777刮刮乐，每张售价是新台币100元，头奖奖金有70万元哦，然后超过8万个700元含以上的奖项呢，设置条件尾数是83号。然后嘞，它有两种游戏方式，先来刮左边这边，这次嘞，一样用这个用酒精来刮啦，因为听说防疫酒精这个放久了会失效啦，也不知道真的假的，反正就来刮刮吧。用这个来刮刮，其实那个粉啊会少很多呢，都会黏住了。好，先来刮左边这边，刮出3个相同金额，记得该奖额，或者刮出一个七，记得奖金700元。来，777，哦，这刮好快啊！来，200，然后嘞。我酒精使用要小心哦，远离火源。有200，哦，有个 W， 莫非是中了 TW 吗 ？TOW 吗 ？TWO 吗？中了 TWO 吗？对不对？来，继续，再个200，再个200，有没有？哇，没有啊。哎，还想说有个 W 是中200块嘞，没有。所以这是七万嘛，没有，所以左边这边没中，好，没关系，来看右边这边吧。右边这边，在任意对角线、直线、横线刮出3个07，即得奖金栏的奖额。好，先把奖金栏弄出来吧。哦，很黏黏，酒精。来看奖金栏的奖额是多少啊？200，哎，700。奖金栏是700元。好，马上来刮出来吧，加一点酒精。好，第一行是多少？774，哇，没中。再来，第二个是577，也没有。这酒精好快就蒸发了，因为这喷雾的其实就一点点而已，这样也不会太浪费啦，一点点酒精而已。再来，最后一个，哇，756有连线吗？77这边77，哇，没连线呐、啊，这一张做公益了啦，来把它用干净一点，啊，所以不是什么 TWO 啦，看一下，不是 TO， 这有个 Y 啦 ，YO， 哇 ，WO Y 这边是 Y 不是 T 啦，哇，所以这张做公益了啦。真是的，又做公益了啦，好讨厌的感觉啊！做公益了，好，就来总结一下吧。这一张幸运777刮刮乐，售价新台币100元，这张尾数是83号，宣告杠估，做了100块钱的公益。那就谢谢大家观赏，再见喽，拜拜。